就是要替雨泽夺回方家，让你一无所有。只有恨。你真的以为那小子不会伤害你是吗？我早就不是任你揉捏的丫鬟了，我就是要替雨泽夺回方家，让你一无所有。在你看来，我们什么都没发生过是吗？有。 只有恨。如，你就真的跟了我？呀，怎么办？我好像喜欢上他了。这么晚了，二爷，他不想见你。为什么你遇到问题的时候去找他，而不是来找我？你根本就不顾及我的感受。雨泽，你跟二爷和好。我说的少爷就是二爷，二爷还是少爷。 少爷还是小少爷呢，所以当年的方家少爷是如今的二爷。若是想杀一个人，那是最容易的一件事情，求而不得，才是最让人痛苦的。待在你身边的每一天，我都想要杀了你。你不是要看我的印章吗？这鸽子血纹身才是我的印章，只有在我激动时才会显现。就因为一封莫名其妙出现的信件。 就要把你之前对我的信任全部推翻是吗？我从来都没有信任过你。那你现在就可以选择把我杀了，对待自己的仇人，不要心软。二爷让我转告你，他下个月会与季家大小姐完婚，请您放心。呀，怎么办？ 我好像喜欢上他了。这么晚了，二爷，他不想见你。到底是谁和我们董家有这样的深仇大恨？此刻我还不能告诉你，我只好自己去找。在我眼皮子底下杀人，你觉得瞒得过我吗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那也就别怪我不客气了。我要娶听瑶，就算二叔真的娶了她，你也得不到她。就算他心里只有你。 一个根本不把他性命当回事的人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都给我住口！为了一个女人反目为仇，成何体统？我若是告诉他我怀了你的孩子呢？董庭瑶要是知道半个字，我就杀了你！你不能嫁给少爷，你不能嫁给少爷！我才是给少奶奶，我才是少奶奶！他当初那样害你，他这样完全是咎由自取。可他不是我的仇人。 他是我的亲人，我要是帮你，你怎么报答我呀？不如你让我亲一下。为什么你遇到问题的时候去找他，而不是来找我？你根本就不顾及我的感受。雨泽，你跟二爷和好。我说的少爷就是二爷，二爷还是少爷，少爷还是小少爷呢。所以当年的方家少爷是如今的二爷。若是想杀一个人，那是最容易的一件事情，求而不得。 才是最让人痛苦的。我要娶听瑶，就算二叔真的娶了她，你也得不到她。就算他心里只有你，一个根本不把他性命当回事的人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都给我住口！为了一个女人反目为仇，成何体统？我既然要了他，他就是我的人。 下个月我就要嫁给少爷了，二叔作为长辈，我更希望得到你的接纳和祝福。我尽全力护你，你却一点都不在乎。她是我方天翼的女人，你是我主人，你要是死了，谁还能护着我？二爷，我若是真心喜欢，便要明媒正娶，我不会让我心爱的女人受半点委屈。如，你就真的跟了我？ 嫁到督军府，你这一辈子都是我的人，现在是，将来也是。我要娶听瑶，就算二叔真的娶了她，你也得不到她。就算他心里只有你，一个根本不把他性命当回事的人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都给我住口！为了一个女人反目为仇，成何体统？我要是他，你别看，我会吓到你。我什么没有见过，人我
我都杀过。我让人去给你收拾房间。不用了，今夜我守着他。你不会趁机杀了他吧？不要走，我不走，我就在这儿守着你。你是担心我的对吧？昨天晚上你的着急，不会是假的？我不知道。听瑶是我名正言顺的未婚妻，那你要看看你有没有资格说这话。难道你有吗？他伤得很重。别碰我！不确定？你到底有什么可以不确定的？你居然敢当着我的面骂他！别看你是我侄子，我不会给你留任何机会。游走于叔侄两人之间，我与玩火，这对你一点好处都没有。我要是你，我会尽快做出选择的。到底是谁和我们董家有这样的深仇大恨？此刻我还不能告诉你，我只好自己去找。在我眼皮子底下杀人，你觉得瞒得过我吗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那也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天意和明月的婚事，还要拖到什么时候？是我不愿意。明知道自己是侄子的未婚妻，却还要爬上叔叔的床。你之前费尽了功夫，身子都贴上去了，他有看你一眼吗？董听瑶，你若敢再伤他一次，我就杀了你。他明明知道自己的身份，还要勾搭杜鹃，一个女人，叔侄俩争着抢。你给我带来的痛苦，我没有一刻忘记过。你真的以为那小子不会伤害你是吗？我相信他，我也喜欢他。从很早以前开始，我就喜欢方家少爷了。听瑶是我的未婚妻，这与任何人都无关。还请祖母帮我和听瑶做主，让我们早日完婚。我进方家，就是为了替董家报仇。你说的都是真的吗？若是能拿到他的那枚印章，印章，你好歹也是堂堂的督军，可千万不要觊觎自己的侄媳妇。你不能这样！在你心中，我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喜怒无常，令人厌恶。不知道你对你自己找到的东西可否满意啊？木梯是我的，谁也不允许动它。若是木梯少了半根头发，我就在你脸上拉上一刀。我没有伤害他。想着那是你最恨的人，